天要带您看的是全国第一组，这是要劝导违规停车的广播系统，现在已经出现在南投县的吉吉火车站了。那么也就是值班的员警呢，他们利用监视器来监控，只要一发现有车子随意停放，立刻呢从火车站外头的这个大声公就会大声广播来进行劝离。如此一来，其实民众接罚单几率变小，那么当然交通秩序也会跟着变得更好。在人来人往的火车站前，车子可别违规乱停哦，否则大声公马上就会让你出糗。一个车主超级尴尬，听到自己的车牌号码被公布了，真没面子，匆匆忙忙赶快移车。很多民众一肚子问号，怎么违规马上就被抓包了？原来这是交通广播系统专门劝导违规停车的民众。会不好意思啦、啊，对啊，这很好啊。怎么说很好呢？这样就如果有人临时停一下，就可以马上可以开车。这里是南投县的吉吉火车站，拥有全国第一组管控交通的广播系统，一共花了45万元。果然装了有差，每到假日总是乱糟糟的站前交通，不再一团乱。比如说现在有违规停车部分，我们可以把镜头左右调整，或者是拉远拉近来调整。这套系统未来将遍及全国的各个交通要点，警方取缔这回出狠招，当街大声公布车号，看大家还敢不敢违规。中央新闻周大祥南投采访报道。